了完成今天重要的任务，这只母狮思考了许久，他看了看地形，心里暗自认定今天任务只准成功不准失败，因为家里还有一群幼狮等着他带回食物。不一会儿，登铃母子路过，他们警觉地感到不太对劲。登铃妈妈停下来，转头看了一眼，虽然没发现问题，但还是加速离开比较好。没想到这时躲在草丛的母狮冲了出来，原来狮子聪明地用前后包抄的策略让登铃母子无路可逃。当前面的母狮一举拿下登铃妈妈时，另一只母狮有默契地往小登铃追过去。就这样，在母狮前后包抄下，登铃母子终究还是没逃过一劫。